大家好，小伟哥，今天12号了，咱看看这火腿长多高了，咱能采多少，能卖多少钱？走。刚进来这块没有，咱得往里走，看看这家前两天绿了哈。一天一个样，是呗？你看这一比较啊，看昨天视频就不一样。哎呀，这是进来第一堆啊，没少长啊。那你看一天一个样嘛，这回够用点了是吧？这个好。这个粗实点哈。粗的绿的都有，长一堆上。就这么撅过瘾哈。那可不。这块好几堆啊。一圈。就长得太瘦了，是不是咱这还不暖和？这嘎达刚进来，再往里头就好了。稀不楞登的，长得还瘦。你看这都张巴着呢，哎呀，咱俩间隔时间也不长啊。就是这才2天呢。3天，9、10、11、12。那可是上次咱没看着是吧？对。伟哥，你看这个好不好？哎呦，真得劲啊！这行啊，看看。给你一个，这少采呀！照这趋势，咱们就采一筐啊！哎呀妈，这么大筐采一筐，咱俩不发财了吗？现在价格肯定是好的。对，我估计啊，不得7、8块呀。那不知道有没有卖的呀？不能有，咱这应该是头一波。那你就要价就完事儿了呗。价格我说算。那也得有买的呀。有的人都不敢认呢，还不敢吃。是，咱这山里都认识这玩意儿。再一比看，来，看这家伙，这玩意儿真是一天一个样啊！那可不，这玩意儿就是季节性啊。你采完这个还采啥呀？采完这个该采蕨菜了，它跟蕨菜挺像，但是它俩不是一个东西。这玩意儿采不了2天。对。你采这些回去，看看咱爸得说啥。咱爸肯定说，你咋不叫我呢？一起去。采野菜都有瘾是吧？那可不，这家伙夸夸撅多过瘾呢。看这个，这个多少矮点，这要是不矮又一把。对。揪吧，揪！你啥时候来它都有矮的，我发现了。不过咱俩来的还挺是时候，掐的这时间挺准的。对啊，挺3天正好。就要下点雨嘛，可能长得更快一点，更带劲了。哎，这家伙揪的太慢，走吧，找高子去。真嫩啊，一碰都是。根本采不完了是吧？采不完。哎呀，
伟哥手都拿不下了，筐那块更多，前面的。我怕找不着，我把筐放那儿。没少草啊。没有草，看吧，看，就说这嘎多，你看多不多？真够有。哎呀，伟哥放筐这块全都是啊！你瞅瞅，根本就采不完。看看，看，上面还有呢。这嘎不多，对，上边厚。这家伙，抓紧采吧，马上一筐了。抓紧采，要不一会儿散市了。快点的吧，一会儿早市散了，你卖给谁去？散了就得明天早上去了。看这全是。看看。行，这，伟哥。我就想最后采筐跟前儿，习惯。最后采就是永远落不下，是不是？对。你拿筐一看就能看见。采完这片，基本上这筐就满了。赶紧的吧，要不一会儿早市都散了。是，这玩意儿你要想卖新鲜的，就得抓紧时间，时间长它就老。对，就是采完就上市场就卖。这家伙今天咱俩出来还早呢。到这儿4点。整一趟销。不少了，走上市场。这到这就围上了。围上了，刚放这儿。8块钱一斤啊。微信码的。16啊，稍等啊，给你交。第一秤。这10块07毛，10块05毛。没事，谢谢。做个码，你这个付款码。这是7块，产了我就来这儿，就在这家溜。刚来就卖2条啊，伟哥。13。1斤呢？对。纯笨鸡蛋。纯笨鸡蛋。小那个河南屯的。这晚上都批给他们了，他们都卖15块。我们3个人吃一顿就行，这些够了吧？够了。你家就3口人。9块6。那你拿点10块钱的呗。行，比我还实诚。那我就再给你要多点，10块02毛，10块。又来一秤。发了了，伟哥。包了了，完事儿。卖了100多块钱，挺好。回家吧。是。